这几天台湾又上了国际版面，焦点是金门。一艘载着四个人的中国快艇在大年初五的下午，因为碰上台湾海巡的追缉，船只意外的翻覆。当海巡人员把四人救起送医之后，仍有两人不幸丧命。由于这几年两岸关系紧张，加上意外发生的时候正好是春节期间，这起事件立刻就造成了两岸局势升温，不少中国网友群情激愤，要求不能再轻饶，春节还伤害同胞感情。这几天更传出马祖也出现了中国海警踪迹，还有海警登上金门的观光船，让很多外媒都在担心，这几年台海局势紧绷，今夏海域争端会不会一触即发，演变成国际冲突。大家好，我是范琪薇，欢迎收看范琪薇的特别看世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起事件究竟是怎么回事啊。海巡署就表示，事发当天获报呢，一艘快艇越界闯入了金门的海域捕鱼，才上前追缉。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地图，船只闯入的地方大概在这里，是禁止水域内0.86里的区域。海巡署表示，因为渔船越界，加上对方又是一台三无船舶，也就是没有船名、没有船舶证书、也没有船籍港登记，本来就是两岸协同执法的对象，双方都会加强取缔。但这艘船不但拒检，还在海上蛇行，才会意外翻覆，造成两人溺毙。事件发生之后，国台办马上就跳出来谴责台湾海巡驱离。国台办发言人就说，中国平时两岸一家亲，接待台湾的移民，民进党却常常用各种理由查扣渔船，用粗暴跟危险的方式对待大陆渔民，才导致这起事件发生。哎，这怎么好像有点做贼喊抓贼呀？尽管中国官方已经发表声明严厉谴责，许多中国网民还是觉得不够，大骂说都是中国领海，哪有越界啊，大陆必须要还击，应该也要撞成一艘台湾的船给台湾人看看。甚至有中国网民大声呼吁，说自己的人民都死了，干嘛还要继续会台，应该要停止供水给金门，反正金门岛上没有中国人，干脆留岛不留人。一些关于台湾海巡误杀渔民的阴谋论也甚嚣尘上，像是一个同时用英语接俄语的网红就硬说死的两人是游泳好手，台湾海巡一定有用什么武器把两个人搞昏了才会死，他什么证据都没有，讲的好像人在现场一样。随着渔民家属到金门对相验结果表达疑虑，要求查明真相，还有中国网友盘点台湾非法武装的海巡队对中国船只下过了黑手，要中国当局不要轻放，台湾网友也不甘示弱，纷纷表示中国一天到晚越界有够烦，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好吗？金门的网友也说做贼活该啦，支持海巡执法人员依法取缔。更有网友说中共根本就是在切香肠，步步进逼台湾的主权，整天就是老想着要挑战台湾的底线，台湾人应该要硬起来才能够阻挡中共的霸道。这是民间在吵，大家看看就好。我认为比较严重的是国台办说两岸渔民过去本来就会在台湾海域的传统渔场捕鱼，台湾应该要尊重这个历史事实，才没有什么禁止限制水域的存在，要台湾快快放船放人。不久后福建海警局便跟进宣布，将在下金海域展开常态化的巡查，这下情况就紧张了。这周一金门的观光船遭到中国海警强制登船临检，不少游客看到一群不明人士上船还吓了一跳，知道是中国海警时还担心回不了台湾，就连马祖海域也在昨天出现了中国1500吨级的海警船，距离马祖的南竿岛只有5.5海里，让美国国务院呼吁北京克制，两岸应该要进行对话。大家一定在想，出了这么大的事，什么出事的时候都没有录影吗？还真的没有。海巡署的说法大概是这样啊，船上呢并没有配备全船的监视系统，遇到需要登船检查或是突发状况的时候，只能够依赖一名队员手持摄影器材进行搜证。当天大陆渔船拒检，逃跑的时候不断蛇行，在高速追逐之下，双方船身多次发生接触，海巡船因为海浪而剧烈摇晃，负责搜证的队员一方面要准备强靠登检，一方面自己还要抓好不要也掉到水里了，所以就没有拿着搜证器材。简而言之，事发突然，手忙脚乱，没拍。没有事发时的影像，当然就吵得更凶了，各种阴谋论还不各自发挥吗？
不过虽然中国采取了这些行动，但目前许多专家都研判应该不会衍生成进一步的冲突，来自几个观察。第一，台湾没有想要把事态升级。路透社指出，虽然跟北京关系紧张，但台湾自己没有增加金马等前线岛屿的军事部署，目前台湾周边的军事局势也没有什么异常，只是之后会针对中国打破现状这件事制定因应的计划。国防部长邱国正也说，国防部很担忧两岸擦枪走火，这次事件就交由海巡署处理，国军不会主动介入。第二，中国宣传系统低调处理。新加坡学者就告诉 BBC， 北京这一次没有大量的宣传，偏为低调处理，很可能是要试探台湾的反应，但给自己保留弹性。他也指出，类似情况在日本、韩国、菲律宾、越南或马来西亚海域都曾经发生。另一专家则指出，因为事发在春节期间，中国需要跨部门协调才能够做出反应，但目前没有看到北京有意升级为军事对抗。而且呢，其实中国船只违法越过台湾划定的水域，近年来是时有所闻。根据海巡署的统计，过去8年来，他们就驱赶过中国9100多艘非法越界的渔船，而且除了渔船跑来台湾海峡盗杀中国船，也取缔20艘，沙石盗采的情况还导致去年马祖的海底电缆断缆，甚至导致了部分军事通讯受到影响。但两岸在水域执法上，基本上还是遵照着金门地区的限制禁制水域的惯例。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禁限制水域是国防部在民国81年根据两岸条例划设而来。有退将透露，当初划设这个水域是根据机枪射程范围决定的，也就是如果进入这个范围，代表对方可能另有目的，会引起安全的疑虑。德国之声也指出，虽然这个禁限制水域是台湾片面的公告，但两岸公务船还是有互不越界的默契。结果呢，中国现在否认禁限制水域，把自己的海警船舰给开了进来。我们之前就说过，中国武装化自家的海警，弄到接近准海军的等级，想要用海警的名义伸张主权，惹了一票南海国家不高兴，陆委会就批评国台办是在破坏现状。大部分专家认为，中国就是在透过扩大灰色地带挑战台湾的主权。像是这几年越来越常被攻击越线的海峡中线，跟中国在台湾选后硬是开放 M503 航线，都是中国试着蚕食台湾的区域统治权。而这会造成几点影响：第一，第一线渔民会更危险。学者又指出，中国现在就是不承认台湾在相关水域的管辖权，可能会提升航海的风险，因为这些船员并不一定清楚相关的状况。第二，误判的状况提高。淡江大学教授就认为，中国的巡查行动不等同于局势升级，只是之后两岸没有对话管道，只能各做各的，但这样就会进一步为两岸关系带来压力。美国国务院发言人认为，如果中国不跟台湾进行有意义的对话，误判的风险会提高。第三，台湾对外岛的控制力降低。新加坡学者庄家颖就指出，北京从第二次台海危机以来就没有试图挑战台湾对金马的控制，但现在中国采取这些行动是在削弱台湾管理周边海域跟海峡中线以西的能力，想办法创造新的常态。随着接下来赖清德政府即将上台，中国可能也会施加更多的压力，看看他会不会再出错，北京会继续试探。美国之音也指出，面对中国海军亲门踏户，台湾也得要确保自己保持一定程度的准备状态，为最坏的情况做好打算。这次事件当然是个悲剧，事实也还在厘清当中，但我在看台湾有些舆论只检讨海巡署这个没做那个没做，我觉得不大公平。我不是说海巡署不用检讨，当然要检讨， SOP 要建立，器材设备要提供，这些都对。我不服气的是，怎么骂来骂去都要骂自己人，好像中共都没错，这不是灰色侵犯吗？我特意去问了军事专家吴坤玉，他就说，第一，美国为什么是由海岸巡防队司令来发表对金门事件的看法，就是要明确分工，灰色地带事件要由警政署的海巡发言，不是军方。这一次事件同时证实，美国海巡有跟日本、菲律宾合作，并且航行穿过台海，台湾海巡应该要跟美国的海巡多交流交流，互换一下经验。第二，这个事件海巡最大的疏失就是没有影像记录，
执法录影仍然是手持录影的 V8 级设备。其实所有船舰都应该装行车记录器，人员头盔应该要配机车用头盔记录器，前者顶多20000元，头盔机才1-2千，海巡不应该省这个钱。第三，既是三无渔船，怎么证明生还者是渔民呢？不应该同情心泛滥，他说自己是渔民就是渔民，应该要调查清楚再返还。第四，打灰色侵略，第一要打赢法律战，其次是舆论战，最后才是政治跟外交战，层次必须要分明。第五，国军不能够表态不升高不介入，那对岸可就嚣张了。下回如果派大型海警船或是抽沙船进来冲撞海巡的小艇，海军就不在附近，那请问金门守军要不要开炮啊？国军是海巡的后盾，若有出格的事件就应该介入支援。第六，不能要民船自己应对对岸的海警骚扰，近期海巡应该要派员驻船，一如捷运车厢的驻警，直接拒绝对岸登船执法。第七，所有新做法一次向国人及世界公布，说明我方捍卫主权的决心。我觉得他讲的蛮有道理的，你觉得呢？留言告诉我。如果喜欢这个节目，赶快分享给更多人看见，捏个订阅 Light Today 官方账号，他就会每天把重要的新闻包括这个节目推送到你的手机里。万一错过了，到 Light Today 国际栏目就我们所有的报道。范雪的 Today 看世界，天文与精选一则国际话题，带你快速秒懂世界大事。我们明天见。